不老不死的，把你丢在这儿，看你怎么回去。海涛涛，我妈呢？妈，你没事吧？哎，涛涛，你怎么能把我妈一个人丢在路边呢？她这样住我们家就是个累赘。连妈都不会喊了吗？百善之首，孝为先，养育之恩大过天，难道这个道理你都不懂吗？我妈把我从小养到大，也没说我是个累赘。她现在中风了，在你眼里怎么就成累赘了？啊？妈，你怎么了？能怎么了？又尿了呗。成天就知道在裤子里拉屎撒尿。够了。没事啊。呦呦呦，一口一个妈，叫的可真亲热呀。是亲妈吗？养母而已吧。我说是就是啊，要不是他把我抱回家，我早冻死在路边了。他一生未婚，对我视如己出，在我眼里他就是我妈，亲妈。行行行，你爱怎么说怎么说，但是他你别想接回去。凭什么？这个家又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。凭我是你老婆，我说不行就不行。白涛涛，我平时对你不差吧？相比大多数女人，你既不用工作也没有压力啊，每天只需要逛街买东西照顾一下我妈，这很难吗？你对我好是你的义务，但是照顾她跟我没有关系。这几年你拿着我的钱买各种奢侈品，出入各种高级餐厅，是不是觉得自己已经变得很高贵了，已经不需要孝顺我父母了？你爸手术，我跑前跑后尽心尽力，结果我妈中风让你照顾一下你都不愿意，你心里真的有我吗？我不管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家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你必须选一个。那好，我告诉你，我选我妈，我永远都选我妈。